好，我们接下来看新闻。有一则笑话是这么说的，说什么呢？就是一个小朋友啊，他这个坐飞机，飞机上的空姐问这个小姑娘，飞机飞这么高，为什么撞不到这个星星呢？小姑娘回答很有意思，她说啊，因为这个星星会闪。那么在生活中呢，会闪呢，还真能避免事故，有的时候还能够救人一命。